商颂，玄鸟，天命玄鸟，降而生商，宅阴土茫茫，古地命武汤，正欲比四方，方命绝后，连有九友，商之先后，寿命不待，在武丁孙子，武丁孙子，武王米不胜，龙骑十乘，大西事成，邦击千里，为民所指，赵玉比四海，四海来甲，来甲齐齐，景元为和，因受命嫌疑，百路是和。